济南降温的前一天还秋水缤纷落叶黄，暖日徐徐微风漾。只是第二天大雾笼罩，震天王，只能包在被窝躺。看着小新家因为太冷不愿离开温暖的炉被，我真的是好羡慕啊！像这种生活在北方还有地暖的家庭，经常说的一句话就是开开窗户呗，太热了。虽然屋里热得要死，但是外面冷啊！点击屏幕下面圆圆的2个硬币，就可以召唤外卖小姐姐来送温暖啦！胡萝卜去皮，对于不爱吃胡萝卜人来说，半个就够了。跟我一样的口音，不一样的抠凡尔赛。这什么胡萝卜？我就看谁跟我抠的不一样。胡萝卜以牙签做记号，平均分成5等份，以记号为中心点，两边取刀切，切成一个小三角，变成一个小凹槽。5个都切完了之后，就变成了一个好看不好吃的花心大萝卜。至少我不愿吃。剩余的边角余料也不会浪费，交给长得丑解决。我的那么凶！香菇在天灵盖上划上几刀，做个记号，以防被别人偷吃。其他配菜切一切就处理好了。看动漫，这个粉色圆圆的东西看着不太像肉丸，而日本人又多爱吃鱼虾，那就做一个虾丸吧。2/3的虾仁倒进料理机里面，加入10克的淀粉，料酒用完了就暂时不放了。但是成品的味道我觉得影响不大。想要吃有颗粒感的，剩下1/3虾仁切成小丁丁，顺着一个方向搅2分钟，吃起来更 Q 弹。手上沾点水防粘，用虎口挤出一个丸子的形状。勺子也别忘了沾上水，温水下锅，全成最小火，煮到变成淡淡的粉红色就可以捞出，按照小新家的锅底开始凹造型。还是这张图，看图片的汤底的颜色是奶白色，不太像寿喜烧的锅底。炒了一下，竟然还有豆乳火锅，觉得好吃的扣1，觉得不好吃的扣2室一听。做法呢也是非常的简单，昆布小火煮开，撒上一把木鱼花，注意时间不要煮太久，大概30秒左右就可以了，不然时间长了会苦。过滤出来的就是日式高汤啦，豆浆跟高汤的比例大概是2:1，豆浆中含有皂角素，容易加沸，最好提前煮熟，不然会容易食物中毒的。最后加入生抽、味淋、白味增，和弄匀了，尝一下味道，淡了加盐，咸了加水。竟然完全尝不出豆腥的味道，要不是我自己做的，我根本就喝不出来里面加了豆浆。汤底香浓无异味，咸咸适中，味道棒。不爱吃辣锅的一定要尝尝这个豆乳火锅，保证一次就爱上。蘸料我准备了2种，一种是日式鸡蛋酱，一种是北方芝麻酱，你为谁打 call 呢？怎么不煮了？如果我有罪，法律会惩罚我，而不是煤气罐没气了，让我干瞪眼吃不着。对了，我有大宇多功能料理锅，这个是昨天刚收到的大宇多功能料理锅。不挑锅的电陶炉设计，底座可达到280度，它可以承载多种耐高温锅具，所以你以为它就是个平平无奇的电磁炉 ？No No No！ 附赠的煎烤盘跟深煮锅都是陶瓷釉不粘涂层，更安全，更耐高温，也不容易脱落。就算不用油，也可以做出完美煎蛋。一个煎烤盘不用换锅，2分钟就能做出午餐肉三明治，早餐再也不用手忙脚乱了。一盘都用，网格部分还可以给牛排垫出好看的纹路。底部聚能发热盘稳定聚热，吃烤肉的时候也不用担心食物加热不均，有的地方焦了，有的地方还没熟的情况。厨房小白也不惧怕翻车。整体设计外观非常的简洁美观，锅底又特别的好清洗，尤其像吃烤肉的这种锅底，清水一冲，干净如新。我还没吃，吃什么吃？就这么吃。深煮锅这个天气用来吃火锅再适合不过了，温度4档可调控，满足食物的不同需求，容量大，承接3、5号友没问题。
像我跟我胖友这种一地100的胃，简直是太友好了。所以你是选择火锅还是烤肉呢？大宇多功能料理锅，让你走上成年人的选择。好吃，好吃。你还没吃呢，别那么做作行吗？要不夹肉呢？喝不喝可乐？喝。吓我了。哎，今天又吃了一身幸福的油点子，拜拜拜。